各层的说明跟比较，第一层叫做地壳，地壳有所谓的大陆地壳跟海洋地壳。固体地球表面上有海水覆盖的部分，称之为海洋，那个地壳叫做海洋地壳。大陆地跟海洋地壳不太一样。好，大亮，大陆地壳会比较厚，海洋地壳比较薄。讲义上有更明白、更多的数字，我讲过不用背，不用背。我说平均35公里，平均6公里。重点是大陆地壳比较厚，海洋地壳比较薄，但是大陆地壳的密度会比较小，海洋地壳的密度会比较大。好，答案就比较大。高中会有个地壳均衡学说给你解释的状况，我们不理它，我们就背就好了。大陆地壳比较厚，但是密度比较小。海洋地壳比较薄，但密度比较大，请你给我记住，海洋地壳密度大，因为我后面要用。我们学到后面，要用到这件事情，要用到这件事情。海洋地壳密度比较大，啊，之所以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它组成不一样。大陆地壳是花岗岩质，海洋地壳是玄武岩质。什么叫做岩质？就是这个比重密度相近的叫做这个岩质。比重密度跟花岗岩相似的叫做花岗岩质，比重密度还有叫跟玄武岩相似的叫做玄武岩质。大陆地壳是花岗岩质，海洋地壳是玄武岩质。很少人考试考你考大陆地壳是花岗岩质，但是我们喜欢问你海洋地壳是玄武岩，因为跟我们后面要学的东西有关，因为跟我们后面要学的东西有关，所以我们喜欢问你海洋地壳什么岩，答案叫做玄武岩。所以你要记好，海洋地壳是玄武岩。很少人去问大陆地壳是花岗岩，但是会喜欢问你海洋地壳是玄武岩。玄武岩叫做花岗岩质、玄武岩质。最后这一句国中生没有用，看过就算了。国中生没有用，高中会讲比较多的时候还有用，国中没有用。就是有些地方呢，大陆地壳它上方是花岗岩质，它底下会有一个玄武岩质，叫做玄武岩质。这件事对国中生没用，高中生有用，就看一看，看过去有知道，表示你有学问就可以了，很有学问可以。那基本上就是看一下就好，这就是所谓的地壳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接下来是地函，地函，地函的这一页内容完全不重要。古时候好像南印版还有提一下，现在所有版本都不提。刚跟你讲，不是靠地震波探测吗？地震波波速不一样，有折射吗？上下波速不一样，要不连续，不连续点可以连成线，线可以连成面，就表示上下两个不一样的东西。那有一个叫末世不连续面，分两层，下面一个古世面再分两层，所以总共分了三层。末世是地壳跟地函交界，古世是地函跟地核交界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地函被分作上部地函、过渡带跟下部地函。国中就是有带过去，有个玩意的叫做上部地函就没有了，就没有了。所以这一页完全不重要，对国中生而言完全不重要，课本没有教，看过去显示你有学问就可以了。OK， 好。地函谁组成的？橄榄岩质，这有人问，这有人问过，它什么岩？橄榄岩质。那你怎么知道？岩浆琥珀岩。先给你看。喷出来，旁边抓的石头，我知道里面有什么玩意儿，岩浆琥珀岩，可以知道啊，橄榄岩质。有人问过这句话，有人问过这句话，橄榄岩质 ，OK。然后这个就是未来要教的重点，就是我们大概从100公里，汤宣版是写100公里到300公里，南一版是写100公里到250公里，有一个熔融状态，性质像地心。有流动性的东西，我们叫做软流圈。我跟你讲，性质像地心，你听不懂，你看不知道什么意思。我们家喜欢比喻是那个麦芽糖，爆米花那个麦芽糖，那个薄薄的，有点黏，又有点会流，又不是很会流，那个薄薄的那个样子，薄薄的样子。OK， 然后呢，软流圈的上面0到100公里的地方就叫做岩石圈，硬的岩石圈。岩石圈包括地壳跟上部地函的一小部分，所以上部地函有一小部分叫做岩石圈，还有一小部分叫做软流圈。啊，上部地函有一小部分叫岩石圈，有一小部分叫做软流圈。岩石圈在上面，软流圈在
下面，你看下面 ，OK， 细枝状跑流圈啊，了解。然后呢，这个跑过，这个跑过，那个范围叫做延时圈，这个范围的东西叫延时圈，这个范围的东西会列成很多块，每一块叫做一个板块，所以板块就是延时圈，延时圈就是板块。这题跑过，这题跑过，延时圈就是板块，板块就是延时圈，一样。一样，范围叫做延时圈，列成一块一块叫做板块，叫做板块。OK， 这些东西理论上是在板块构造学的时候会，我们会再说一遍。最后看一小段影片，让各位了解一下软流圈的状况。